你好，现在为你示范如何修复 Ronson 的打火机。首先，先打开你的打火机，确认你的瓦斯罐嘴是大的还是小的。我们现在已在为你示范小的。先打开这个，将特殊工具穿在这里面，将它转开来。将旧的瓦斯罐嘴拿起来，将新的瓦斯罐嘴放入里面，再用这特殊工具把它转到紧为止。这时我们要用灌瓦斯测试。将瓦斯嘴对准这个口，灌进去。灌完了以后，不可以点火，我们要用水来测试。将这个打火机放到水里面，看它有没有冒泡泡。如果没有冒泡泡，就代表修复成功。这时候把盖子锁上。这时候已经盖好了，就可以点火测试。这样就修复成功了。现在来帮你示范第二颗，先把这个打火机拿起来，确定是小口，再将这个零件准备更换。我们先用这个特殊工具进去里面，将旧有的转起来，转个几圈以后，差不多以后，倒看它要不要出来。如果不出来，请用夹子辅助把它夹出来。再将新的这一颗放入，转，把它转紧。现在要用瓦斯来测试，先用瓦斯这个口对准这个口，将瓦斯填充进去。填充完了以后，不可以点火，我们要拿水测试。先看它有没有底部那边有没有冒泡泡。如果没有爆泡泡，就代表 OK。将水弄干，擦一擦，这时候就可以来点火做测试了。这样就是修复成功了，再把它锁上去就可以了。龙颂的瓦斯罐嘴有很多种，这都是他们原厂的罐嘴，但是现在因为年代久远了，所以特别从日本定制这个零件，来更换它所有的原本的瓦斯罐嘴，这样才能完全修复。